圣诞节你有冇收到圣诞礼物呢？我就收到几份啦，不过就唔系全部都咁等使。如果摆喺屋企咧又嫌咗订，掉咗去又嘥，咁可以点算呢？咦，我帮到你。80后的 Alex 一向反对消费主义，去年辞去港铁工程师一职，全力研发网上免费物资送赠平台 Free Something， 鼓励市民重用物资，将用不着的东西免费转送给其他人。网站在今年6月推出，短短半年已经有超过7000个用家注册。其实香港人是拥有很多物资的，即基本上是多到我们不知道怎样处理的。我觉得如果大家将我们不要的物资或者用不着的物资拿出来无条件地送给下一个用家，其实它怎么都好过在你家封尘用不着的。还有如果大家这样做的话，其实大家不需要再买新东西。那个网站究竟是怎样用呢？假如你在圣诞节收到这个腰部按摩器不啱用上 free 出去，首先你要为件物品影相，然后上载至 free something 网站，配以文字简单描述物品和交收方法。如果有用家想要，就会留言给物主，如果多过一个用家留言，物主就可以根据用家过往 free 嘢记录和评语等资料自行决定 free 给边个。过程入面没有金钱交易，全新或者二手物品都得，但不可以 free 印花或者药物，如果需要邮寄邮费就需要实报实销。 Alex 又说不用担心物品会没有人想要，因为他见过一些奇离物品都有人要。例如有些人将曲奇饼盒，即是可能储了几个这样，他又不想扔掉它的，直接回收箱都不想放进去的，他放上 free something， 其实是找到有人真的要的，直接是蒸紧的。所以与其将不啱用的圣诞礼物送到堆填区，不如帮他找个好归宿，减少浪费之余又帮到人，一举两得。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